实心电控，有时报定期，有时报14。处理方法：先按 P 开机，调到56项，把开机找铃声位关掉，改成零，按下 S 键再关机。然后按住补正键开机，它会显示92项，然后你按一次 S 键，它显示一串数字不用理会，按一次补正键，它电机会抖动直到它停止，它会有一串数字出来啊，你可以重复一次，再按一次补正键，重复一次让它更准确一点。好，OK 了，然后 S 键保存，再调到56项，进去把开机找铃声位打开，按 S 键再关机重启就可以了。如不能解决，请联系维修服务中心。